我刚刚介绍一些那个水生植物，谁可以给我三个名称？如此姐妹林景英老师透过有奖征答活动加深学生对生态植物的印象。松山区公所与松山社区大学以促进公共参与为主轴，由松山社区大学规划一系列认识环境生态课程活动列车，特别开进介寿国中，由如此姐妹林素英老师、林景英老师以生动的简报及影片解说巡守队的日常和湿地维护，带领介寿国中七年级学生认识自己家乡土地以及基隆河周边的生态资源。课程最后，老师更准备特别的湿地植物水黄皮种子吊饰手作互动 DIY， 让学生们带回家留作纪念。松山区公所跟松山社大，然后规划这个活动叫做促进公共参与。那这样的议题呢，在社大里面是规划了一个认识我们环境生态，我们溪口松山以前的老地名叫溪口，这样子的一个文化的一个历程的一个课程。那今天我们的这个列车呢，就开到我们介寿国中。那也谢谢学校的师生的一个共襄盛举跟参与。那我们这边最想要的就是说，透过今天这样子的一个活动，那其实是可以触动大家心里面关怀这个环境、关怀这个生态的一个种子。那希望呢，大家今天在的课程之后呢，有满满的收获，然后回到家里呢，也可以跟你的父母或者是跟你周边的朋友去分享你今天所得到课程的一个收获。非常的荣幸哈，介寿国中可以跟我们应该是一个协会哈，我们的区公所，然后有这样的一个环境教育的一个组织哈，来做合作。那特别又是我们介寿国中的校友回来跟学弟妹们哈，做一些讲授。那在这个公共参与的部分哦，还有环境教育的部分哦，刚刚听到副区长跟学姐的分享哦，真的非常的感动哦。透过参与式的预算哈，去成立这个湿地哈，然后很多的志工哈，永续的在守护这个湿地，然后把这样的一个环境教育的精神哦，扩散下去，推广下去哈。未来哈，如果有机会，那也请哈我们这个协会哈，我这个组织哈，继续来我们学校，跟我们的孩子做分享，让这一份精神哈，守护地球哈，守护环境的精神哈，在介寿里面发芽生根。谢谢。透过课程安排，不仅让学子们认识珍贵的环境知识，以及志工们爱护环境、守护地球的精神，也期许借由教育推广绵延下去。记者林奇慧台北报道。